员说心里话，我觉得他是要感知生命的，要去好好的生活的，真实的生活的，你才能有一些东西去输出。你是遥遥的路，深夜道里的灯，我是孩童啊，走在你的眼眸。它是让我来进步的呀，不能称之为是困难。我是你征服的梦，我觉得我很幸运啊，就尤其这两天很强烈的感受，然后我没有想到大家对我那么的保护，然后我又收获了那么多的爱护。好聚好散吧，包括我十年不拍戏哈，所以我再出来，我就是要从本分小角色一点点磨这把刀，看看自己的刀十年是不是能钝了。把业务重新捡回来，别一口吃个胖子。我觉得我不是在孤军奋战了，我就是想给这个黑黢黢的道上点一盏灯。访旧半为鬼，惊呼热衷肠。你勇敢一点，你就能离幸福近一点。你父亲在后头呢，小妹。相信自己吧，时间能解决很多问题，什么都是一点一点发生的。就每一个阶段，自己做好了，然后别患得患失的。一份信念的东西吧，不管你自己干这摊事儿能不能好好干好，能不能不断有进步，以后依然还是自己，还是原来的那个心里头的东西，然而别变吧。他们爱我爱的有点辛苦，我不知道我干了些什么。给我些时间，我先踏踏实实的干点实事出来。我会慢慢的努力。我何德何能呢？爱你这件事一点也不辛苦，不管是工作还是生活。谢谢你带给我们的温暖和感动。你也已经干了很多实事了，电视剧、电影、综艺、音乐都干得特别好。开心做你自己，我们一直在你身后。生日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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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希望我们健康，一切顺利，祝你一直拥有踏踏实实的快乐，愿您每一岁都能奔走在自己的热爱里，日子不慌不忙，我们来日方长，希望四季循环，美好依旧。我们一直是我们，新年快乐，我爱你，注意身体，平安顺遂，新年快乐，一切都好，幸运加倍，好事成双，祝你好事发生如雨后春笋，愿你好戏多多，钱多多，快乐多多，每天都过得很轻松很自在，好好的享受生活，记得要和我们分享哟。2024年发大财。